那人类健康的间接伤害，高度敏植高致敏植物大量种植，常见如悬铃木、法国梧桐、杨树、柳树等。催剧柳絮大量释放，含有大量花粉与尘螨碎屑，诱发鼻炎、哮喘、慢性过敏性咳嗽。长期吸入可能导致肺部的功能下降、慢性气道炎症，然后喷药除虫、灭蚊，造成化学暴露。大面积使用农药、杀虫剂维护绿化，特别是在城市道路两侧。喷洒过程中形成空气中持久悬浮颗粒物，后果对儿童、妇女、老人形成高危暴露，与慢性中毒、神经退化性疾病风险有关，如鸡磷中毒。伪绿化侵占水源，加剧干旱。在半干旱地区过度绿化需要大量饮水灌溉，如西北地区映照绿洲，生态错位导致水位急剧下降，土地盐碱化，后果饮用水安全威胁，植物死亡后产生反绿化效果，粉尘暴增加，影响呼吸道健康。